皆さん、こんにちは。今日は新しい内容に入ります。大家好，今天我们将进入新的学习内容。首先，让我们来一起熟悉一些美食相关的单词吧。日本料理，日本料理，日料，即日式菜肴。比如大家耳熟能详的，お寿司，お寿司。寿司，天ぷら，天ぷら，天妇罗，刺身，刺身，生鱼片，うどん，うどん，乌冬面，そば，そば，荞麦面，ラーメン，ラーメン，拉面，すき焼き。Sukiyaki， 日式牛肉锅。Unagi don， Unagi don， 鳗鱼饭，就属于这一类。还有下面这些词也常用到。定食，定食，份饭，套餐。飲み物，飲み物，饮料。Menu， Menu。菜单怎么样？看到这些菜名，是不是已经想点上一道了呢？用餐点菜是门学问，能够灵活运用，就能够让美味加倍。其实日文里面夹杂了汉字，对我们而言，有时候能够望字生义的，也多少能够达到沟通的目的。但是如果能训练自己用一些简单意记的日文句子和餐厅的服务人员做双向沟通的话，更能享受贴心的服务与用餐乐趣了。到餐厅落座后，服务员通常会过来询问，可以点菜了吗？或您需要点什么？ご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すか？注文，点单。決まり，决定。ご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すか？如果没有选好，你可以回复まだです。もう少し待ってください。还没有，再等一下。まだ，还没。待ってください，请对方等待。まだです。もう少し待ってください。如果你希望服务员能给你推荐，你可以说。おすすめ料理は何ですか？有什么可以推荐的呢？おすすめ、推荐的意思。おすすめ料理は何ですか？对方可能会答复 A 或 B 怎么样？都是我们店内很受欢迎的。A や B はいかがでしょうか？どれもうちの人気メニューです。いかが，如何？人気メニュー，好评的菜品。A や B はいかがでしょうか？どれもうちの人気メニューです。如果你选择推荐中的 A 款，那么你可以说，では A をお願いします。给我来个 A。では。A をお願いします。这句什么什么をお願いします是点餐时常用的句式，意思是请给我来个，例如给我来杯咖啡，我们可以说コーヒーをお願いします。コーヒー，咖啡。コーヒーをお願いします。还有一个句式。也是点餐时经常会用到的，什么什么をください，意为我要什么什么。例如，我要一杯水，我们可以说お水をください。お水，水。需要提示一下，一般是凉水，日本人没有喝热开水的习惯。お水をください。点餐完毕，
服务员会在确认之后说一句かしこまりました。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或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都是表示收到点单，请稍等的意思。かしこまりました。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好了，点餐完毕，接下来就等着美食登场，好好享用吧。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一段动画，一起来复习一下餐厅点餐的整个过程吧。ご注文はお決まりですか？まだです。もう少し待ってください。おすすめ料理は何ですか？うなぎ丼やカレーそばはいかがでしょうか？どれもうちの人気メニューです。では、うなぎ丼をお願いします。かしこまりました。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需要提醒的是，在日本，一些知名的大餐厅大多需要事先定位，一来可以免去当日排队浪费时间，二来若是有什么特殊的要求，也可以事先说明。有些饭店会要求宾客穿着正式的服装，这一点最好事先询问清楚。此外，大家可以依据自己的预算以及喜好寻找合适的餐厅。如果你手上已经有旅游指南，上面的信息不是太旧的话，可以参考这些现有的资料。当然，现在是网络信息发达的时代，大家也可以在网络上直接搜索相应的美食信息。这里给大家推荐一个日本美食搜索网站 GuruNabi， 中文俗称 GuruMami， 网址如下。首页的右上角可以选择中文、英文等不同语言，网站内信息丰富，使用起来十分方便快捷。在等待上菜或用餐过程中，还可能会有一些常见的小状况，下面告诉大家几个小句子，说不定就派上了大用场。注文したものがまだです。我点的菜还没上。注文したものがまだです。注文を確かめてください。请再确认一下我点的菜。确认、確かめて。注文を確かめてください。この料理は何ですか？这是什么菜？この料理は何ですか？隣のテーブルと同じものをください。请给我和隔壁桌一样的。隣のテーブルと同じものをください。隔壁、隣、桌子、テーブル、一样的、同じ。今天我们重点学习了在日本如何在餐厅点餐，怎么样？是否都记下了呢？不妨尝试着练习一下。如果在日本用餐时，餐前记得双手合十，说上一句いただきます，那么在日本的美食体验又更多了一层文化的味道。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咱们下篇再见。